苏律师啊，如果你不喜欢现在的生活，我可以帮你彻底摆脱它，只要你跟我说实话。我和苏律小姐，不管未来发生什么，或者遇到什么，我们的关系永远都不会改变。爱已藏在细节，但虚而又明显，遇见你所有的告别都只剩明天见。你可以坐在副驾驶。没问题，我的副驾呢只坐你副。我们什么关系？你是哪门的错？我在这么多媒体面前亲了你，我们现在还在录情侣节，以后还要拍情侣照，你说我们什么关系啊？当然是工作关系。我每次试探都快揣着几本钱，台词是对你喜欢。三十二度的晚风不如。我开始不自觉的担心不想你，甚至每天脑子里都会出现你。了解怎么热的雨天，你伞下我倾斜，我竟然祈祷晴天晚来一些。我真的喜欢上你，我想真的和你在一起。爱已藏在细节，但虚而又明显，遇见你所有的告别都只剩明天见。我就浪费。你喜欢上你，别闹了。我路过人海重重，却只想对你了解。这么热的雨天，你伞向我倾斜，我竟然记得今天的那一些。我喜欢这种感觉，你更特别，让慢热的我沦陷，只许你回头一眼。爱已藏在细节，但虚而又明显，遇见你所有的告别都只剩。就睡了一觉吗？怎么了？我就抱一下不代表什么，睡觉也不代表什么。那对你来说，到底什么可以代表什么？这话什么意思？你这么开放，应该是我不懂你的意思。我倾斜，我竟然祈祷晴天晚来一些。对不起，是我误会了。你的故事现在可以告诉我了。没什么可误会，我就是那种一晚上不代表什么的人。你回头一眼，爱已藏在细节，但虚而又明显。如果那晚不代表什么，那什么才算一句晚上明天见。三十二度的晚风不如我心动热烈，我路过人海重重，却只想对你了解。这么热的雨天，你伞向我倾斜，我竟然祈祷晴天晚来一些。我喜欢这个世界。如果是你的话，我可能这辈子都没有继续面对的。只许你回头一眼，爱已藏在细节。我要跟你坦白一件事情，我不是苏瑾，我是苏锦时。三十二度的晚风不如我心动热烈。苏锦时，想死我了。你了解怎么热的雨天，你三十什么时候会吻我？我喜欢这个世界，却感觉你更特别。只许你回头一眼，爱已藏在细节，但虚而又明显。顾先生，我喜欢你，我真的真的很喜欢你。能有你做我的男朋友，是我最大的幸运。现在节目观众都知道我喜欢你了，怎么样？今天晚来一些，也就。慢慢吧。我喜欢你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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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喜